各位观传媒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新北市长侯友宜。新的一年，新的开始，祝福大家兔年平安，幸福顺心如意。过年期间，欢迎一起去新北大都会公园看灯会，到三重丫丫公园欣赏地景艺术，好嗨呀！来金山万里乌来吃美食，泡软汤，搓好礼，让感温剂陪你迎新年，软过冬。提醒大家，参与联结活动，不忘做好防疫，一起平安过好年。新年快乐，兔吉利来，兔吉吉来，平安和文嘟嘟好。